嘴坏的人迟早咬到舌头，心歹的人早晚得到报应。别人的嘴长在别人的身上，由他们怎么说，自己的路就在自己的脚下，怎么走自己定。你对别人的好，别人很快忘记，你对别人的坏，别人永世难忘。这个世界上有人赞扬你，有人贬低你，没关系，他们都是外人，是是非非让时间去证明。不怕别人妒忌，就怕自己没用。那些挑拨离间之辈，无事生非之徒，都非善类，不必计较。心正不怕事乱，无人正不怕影邪。坦坦荡荡做人，本本分分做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